下起雨来了。这盆被虫子吃的好厉害啊！虫子抓掉之后，里面的心就没有被吃了。可是这种白菜没有那么惹虫，还有这种也没有那么惹虫，这种是最惹虫的。今天把这个无塔菜给摘掉，不然太密了，不透气。又下起雨来了，等他们吃完就要把它们关到笼子里面去了。OK， 拜拜。